今天给咱们的奥迪车上安装一个很重要的东西。首先，我们把主副驾驶的座椅往前推，来到我们的后排，可以看到座椅下方空调出风口是直接裸露的，而且开口非常大，居然没有任何的防护。如果鞋上带了一些小石子，或者说是孩子的零食、玩具等衣物，一旦掉进去就会产生异响，想取出来的话就会很麻烦，严重的情况还要拆地台和座椅。那这款金属材质的出风口保护罩是专为奥迪设计的，背部有3M无痕胶，安装也很简单，直接扣上去就可以了。安装后既不影响空调的出风，还能够对出风口进行防护，关键是颜值还很高，有2种颜色可以选择，非常的实用。还没有安排的车友，点击左下角的小红车了解一下。今天给咱们的奥迪车上安装一个很重要的东西，就是咱们的前排座椅下面的空调出风口，它是直接裸露的，没有任何的遮挡。鞋上带了一些小石子，或者说孩子的零食、玩具等衣物，一旦掉进去就会产生异响，想取出来的话却很麻烦。那这款金属材质的出风口罩是专为奥迪设计的，安装很简单。上车之后既不影响它出风口的出风，还能够进行防护，关键是颜值还很高。它有2种颜色可以选择，但我个人觉得银色会更漂亮一些。当然，除了颜值，它本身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东西，还没有安排的车友一定要了解一下。今天给我的奥迪安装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。我们来到后排座椅可以看到，咱们奥迪这个出风口是裸露在外的，它没有做任何的防护，这样就很容易掉进去一些小石子或者是小孩子的零食。如果长期不清理的话，就会造成异响，或者是食物腐烂造成发臭，到时候维修的话非常麻烦，还需要拆座椅、拆地台，费时费钱又费力。我们可以提前安排这款保护罩。它是原车开模的，安装非常简单，咱们只需要撕掉背胶，然后对准位置这样粘贴就可以了。安装后不仅可以提升颜值，还可以防止衣物掉入造成异响。安装非常简单，建议车友们都去搞一下，避免后期造成不必要的麻烦。今天来给咱们奥迪车安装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，先把主副驾驶座椅向前推。来到后排，我们可以看到座椅下面的空调出风口，它是直接裸露在外的，没有做任何的防护。乘客鞋底经常会带些小石子，包括车内的小杂物，一旦掉进去了，就会使车辆产生异响。想要取出来的话，会非常的麻烦，一定要拆座椅、拆地台才能修好，要花大额费用。很多车友都中招了。这款金属材质的出风口罩是专为奥迪设计的，安装很简单，只需要撕开背胶，直接把出风口贴合即可安装完成。安装后再也不怕有异物滚动掉进去了。建议都安装一对，需要的车友可以点视频左下角的小黄车。今天给奥迪安排一个重要的东西，因为奥迪全系后排都有一个空调出风口，很容易进去异物产生异响。就是这个空调出风口保护罩，不仅安装简单，而且特别实用。奥迪车友可以看一下左下角链接。今天给咱们奥迪车友带来的是一款银钛不锈钢的出风口保护罩，专为奥迪设计，带有 Slime 标，后面是3M 无痕胶，大家可以跟着我看一下哈。咱们座椅底下的这个出风口是完全裸露的状态，没有任何的保护，一旦有脚上带的小石子、熊孩子的零食、玩具啥的掉进去，就会产生异响。咱们装上这款出风口保护罩就可以很好的解决这个问题，上车后可以有效阻挡异物进入，还不影响出风口出风，颜值还很高，建议奥迪车友们都给爱车安排上一对。出风口防护盖板终于出金属的了，车友们，之前有人说塑料的不好用啊，那我们就直接丢掉它，把金属上面的3M 胶撕开安装上，来看看效果怎么样。第一次看的车友可能还不知道它有什么作用，我们来看一下座椅底下，这里有2个没有任何防护的出风口，平时很容易掉东西进去，从而引起异响。这个时候我们就可以用我们防护盖板把它装上去，1:1原车开模啊，非常的贴合，装上去很稳，也不会掉，上面的打孔也不会影响出风口出风，这样就可以阻挡异物掉进去了，防止异响。有需要的朋友可以点击视频下方的链接看一看啊。咱们奥迪新车提回来第一件事不是贴膜，而是把这个座椅调到最前面，然后看看这个后排是不是有一个很大的出风口。咱们奥迪后排这个出风口设计的很低，开口又大，一点都不合理。这么大的出风口，像我的手都可以伸进去一半，更别谈后排如果坐乘客或者小孩子吃零食玩玩具，如果不小心掉进去了，就会产生异响和异味。这个地方维修起来也很麻烦，所以我就在后排安装了一对像这样的出风口保护罩，安装也很简单，撕掉背胶贴上即可。大家可以看严丝合缝，防止杂物进入，还不会影响正常通风，只需要1包烟钱就能避免后续的麻烦。左下方小黄车，快给你的爱车安排上吧。
咱们奥迪新车提回家，不要着急贴膜装脚垫，而是这个位置大家一定要重视啊！很多车主都已经中招了。首先把我们主副驾驶的座椅往前调，来到车的后排可以看到座椅下面有一个暖风的出风口，它是直接裸露在外的，没有做任何的防护。如果这里面进入杂物的话，就会导致车内异响，想取出来必须得拆座椅、拆地台，非常的麻烦。那么如何防止这种情况发生呢？咱们自己可以准备一对出风口防护盖板，安装也是很简单的，直接对准出风口的位置卡上就可以了。装完之后既能阻挡异物，又不影响出风口出风。有需要这个防护盖板的车友们，可以点击视频下方的小黄车。今天来给咱们奥迪车安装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，先把主副驾驶座椅向前推，来到后排，我们可以看到座椅下面的空调出风口，它是直接裸露在外的，没有做任何的防护。后排乘客鞋底经常会带些小石子、小沙子，包括车内的小杂物，一旦掉进去了，就会使车辆产生异响。想要取出来的话，一定要拆座椅、拆地台才能修好，要花大额费用不说，还非常麻烦。很多车友都中过招。这款金属材质的出风口罩是专为奥迪设计的，安装很简单，只需要4台皮胶，直接把出风口贴合即可安装完成。安装后再也不怕有异物滚动掉进去了。建议大家都安装一对耳，给大家放在左下角小黄车了。今天给咱们的奥迪车上安装一个很重要的东西，我们来到后排座椅可以看到，咱们奥迪的这个出风口是直接裸露的，开口非常大，而且没有做任何的防护，这样就很容易掉进去一些小石子，或者说是孩子的零食等异物，想取出来的话会很麻烦，时间久了就会造成车辆异响，食物腐烂，还会发霉发臭，严重的话就要通过拆地台和座椅来维修。我们可以提前装上这款出风口保护罩，它是专为奥迪设计的，背部有3M 无痕胶，安装也很简单，4条背胶直接扣上去就可以了。安装后既不影响空调的出风，还能够对出风口进行防护，关键是颜值还很高，非常的实用。还没有安装的车友，点击左下角的小黄车了解一下。各位奥迪车主们，咱们新车提回家以后，第一件事不是贴车衣，不是装脚垫，而是这个地方我们一定要重视起来。首先，我们把座椅调到最前方，在我们的前排座椅下方有2个这样裸露在外的出风口，像后排乘客脚上的泥土、沙石，或者说熊孩子的临时玩具，它们都是异味和异响的来源，严重时导致拆座椅就会特别的麻烦。那我手上这一款专为奥迪设计的出风口保护罩就能解决你的困扰。背面是这样3M 无痕胶的设计，粘贴紧固，后期拆卸也不会留下胶痕。使用的时候，我们先撕开背面的无痕胶条，再将它扣在出风口处按压即可安装完成。银色合金的材质实用但不突兀，独特的3轮标设计更是让你的奥迪多了几分运动气息，防止异物进入的同时，还装点了平平无奇的车机内饰。那这一款出风口保护罩，奥迪的全系车型都可以使用。需要的车友们，左下角小黄车可以给你的奥迪也安排上。奥迪车提回来，让我最后悔没做的一件事，你们知道是什么吗？如果再给我一次机会，我一定要提前在这个出风口这里安装一个防护罩，因为我之前就是掉了一颗小石子进去，现在一转弯，刹车里面就滚动，哗啦哗啦响。想解决异响，必须要拆座椅、拆地台，非常的麻烦。没办法，只能自己在网上找了一对防护罩，一种是塑料材质的，一种是铁质材质的，都是专车设计的。我自己选择了这款带有 S 标的防护罩。接下来教给大家如何去安装。我们先撕掉背部的3M 胶，然后直接对准原车的位置把它套上去，就安装完成了。专车设计的非常的贴合，安装好之后就不怕车里的异物滚动掉进去了。需要这个出风口防护罩的，点击视频左下方的小黄车。今天给咱们的奥迪车上安装一个很重要的东西。首先，我们把主副驾驶的座椅往前推，来到我们的后排，可以看到座椅下方空调出风口是直接裸露的，而且开口非常大，居然没有任何的防护。如果鞋上带了一些小石子，或者说是孩子的零食、玩具等异物，一旦掉进去就会产生异响，想取出来的话就会很麻烦，严重的情况还要拆地台和座椅。那这款金属材质的出风口保护罩是专为奥迪设计的，背部有3M 无痕胶，安装也很简单，直接扣上去就可以了。安装后既不影响空调的出风，还能够对出风口进行防护，关键是颜值还很高，非常的实用。还没有安排的车友，点击左下角的小黄车了解一下。奥迪车减配最恶心的地方，你们知道在哪里吗？首先，我们把主副驾驶的座椅往前推，来到我们的后排，可以看到座椅下方的空调出风口是直接裸露的，而且开口非常大，居然没有任何的防护。如果鞋上带了一些小石子，或者说孩子的零食、玩具等异物，一旦掉进去就会产生异响，想取出来的话就会很麻烦，严重的情况还要拆地台和座椅。那这款金属材质的出风口保护罩是专为奥迪设计的，背部有3M 无痕胶，安装很简单，直接扣上去就可以了。安装后既不影响空调的出风，还能够对出风口进行防护，
关键是颜值还很高，非常的实用。还没有安排的车友，点击左下角的小黄车了解一下。今天给咱们的奥迪车上安装一个很重要的东西。首先，我们把主副驾驶的座椅往前推，来到我们的后排，可以看到座椅下方空调出风口是直接裸露的，而且开口非常大，居然没有任何的防护。如果鞋上带了一些小石子，或者说是孩子的零食、玩具等衣物，一旦掉进去就会产生异响，想取出来的话就会很麻烦，严重的情况还要拆地台和座椅。那这款金属材质的出风口保护罩是专为奥迪设计的，背部有3M无痕胶，安装也很简单，直接扣上去就可以了。安装后既不影响空调的出风，还能够对出风口进行防护，关键是颜值还很高。还没有安排的车友，点击左下角的小黄车了解一下。奥迪的车友们，咱们新车提回来第一件事一定不是去贴车衣和脚垫，有一个地方大家一定要重视起来。首先，我们把主副驾驶的座椅往前推，来到我们的后排，我们可以看到这个出风口是直接裸露的，开口非常大，而且没有做任何的防护，这样就很容易掉进去一些小石子，或者说是孩子的零食、玩具等异物，想取出来的话会很麻烦，时间久了还会造成车辆异响，食物腐烂还会发霉发臭，严重的话就要通过拆地台和座椅来维修。我们可以提前安排上这款金属材质的出风口保护罩，它是专为奥迪设计的，安装也很简单，上车之后既不影响出风口的出风，还能够对出风口进行防护，关键是颜值还很高。除了颜值，它本身也是一个很重要的东西。还没有安排的车友，点击左下角的小黄车，给咱们的奥迪车上安装一个很重要的东西。首先，我们把主副驾驶的座椅往前推，来到我们的后排，可以看到座椅下方空调出风口是直接裸露的，而且开口非常大，居然没有任何的防护。如果鞋上带了一些小石子，或者说是孩子的零食、玩具等衣物，一旦掉进去就会产生异响，想取出来的话就会很麻烦，严重的情况还要拆地台和座椅。那这款金属材质的出风口保护罩是专为奥迪设计的，背部有3M无痕胶，安装也很简单，直接扣上去就可以了。安装后既不影响空调的出风，还能够对出风口进行防护，关键是颜值还很高，非常的实用。还没有安排的车友，点击左下角的小黄车了解一下。今天给咱们的奥迪车上安装一个很重要的东西。首先，我们把主副驾驶的座椅往前推，来到我们的后排，可以看到座椅下方空调出风口是直接裸露的，而且开口非常大，居然没有任何的防护。如果鞋上带了一些小石子，或者说是孩子的零食、玩具等衣物，一旦掉进去就会产生异响，想取出来的话就会很麻烦，严重的情况还要拆地台和座椅。那这款金属材质的出风口保护罩是专为奥迪设计的，背部有3M无痕胶，安装也很简单，直接扣上去就可以了。安装后既不影响空调的出风，还能够对出风口进行防护，关键是颜值还很高，有2种颜色可以选择，非常的实用。还没有安排的车友，点击左下角的小黄车了解一下。奥迪的众多配件里，我认为这个东西真的能称得上是刚需。我们来到后排，可以看到脚部出风口这里，这么大的口子居然是直接裸露在外，而且和我们脚部是平齐状态，这样就很容易滚落鞋底的小石子，还有小孩子的零食，时间久了就会产生异响，食物腐烂造成发臭，到时候还得拆座椅、拆地台，非常的麻烦。那么如何避免这种情况发生呢？我们可以提前安排上这款出风口保护罩，金属材质质感非常棒，安装简单，撕掉背部无痕胶，对准位置直接卡入粘贴即可。安装后既美观又可以避免杂物掉入，价格不贵，建议车友们多安排一对，避免后期产生不必要的麻烦。今天给我的奥迪安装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。我们来到后排座椅可以看到，咱们奥迪这个出风口是裸露在外的，它没有做任何的防护，这样就很容易掉进去一些小石子或者是小孩子的零食。如果长期不清理的话，就会造成异响，或者是食物腐烂造成发臭，到时候维修的话非常麻烦，还需要拆座椅、拆地台，费时费钱又费力。我们可以提前安排这款保护罩。它是原车开模的，安装非常简单，咱们只需要撕掉背胶，然后对准位置这样粘贴就可以了。安装后不仅可以提升颜值，还可以防止衣物掉入造成异响。安装非常简单，建议车友们都去搞一下，避免后期造成不必要的麻烦。今天给咱们的奥迪车上安装一个很重要的东西。首先，我们把主副驾驶的座椅往前推，来到我们的后排，可以看到座椅下方空调出风口是直接裸露的，而且开口非常大，居然没有任何的防护。如果鞋上带了一些小石子，或者说是孩子的零食、玩具等衣物，一旦掉进去就会产生异响，想取出来的话就会很麻烦，严重的情况还要拆地台和座椅。那这款金属材质的出风口保护罩是专为奥迪设计的，背部有3M无痕胶，安装也很简单，直接扣上去就可以了。安装后既不影响空调的出风，还
还能够对出风口进行防护，关键是颜值还很高，非常的实用。还没有安排的车友，点击左下角的小红车了解一下。今天给我的奥迪安排一个重要的配件，我们来到后排座椅可以看到，这里有一个出风口，这个口子这么大，居然没有做任何的防护，这样就很容易掉进去后排乘客交接的小石子，或者是小孩子的零食。然而里面的管道是弯弯曲曲的，东西掉进去以后非常难取出来，时间久了就会产生异响，或者是食物腐烂造成发臭。我们可以提前安排这款出风口保护罩，它是原车开模的，安装非常简单，咱们只需要撕掉背胶，然后对准位置这样粘贴就可以了。安装以后可以有效隔绝异物，防止异响产生，并且还能提升颜值。咱们有喜欢的车友可以小黄车安排一下。今天给我的奥迪安排一个重要的配件，我们先把前排座椅往前调，然后来到后排可以看到，在我们脚部的这个位置有一个空调的出风口，这个口子这么大，居然没有做任何的防护，这样就很容易掉进去后排乘客交接的小石子或者是小孩子的零食。如果长期不清理的话，就会造成异响或者是食物腐烂造成发臭，到时候想要维修的话是非常麻烦的，还需要拆座椅拆地台，费时费钱又费力。我们可以提前安排一个这样的保护罩，它这个是原车开模的，并且是合金材质，冬天开暖风也不会变形。安装也是非常简单，咱们只需要撕掉背胶，然后对准位置粘贴就可以了。安装完成以后，不仅可以提升颜值，还可以防止异物掉入造成异响。建议车友们都去安排一下，避免后期造成不必要的麻烦。今天给我的奥迪安装一个非常重要的东西，我们来到后排座椅可以看到，咱们奥迪这个出风口是裸露在外的，它没有做任何的防护，这样就很容易掉进去一些小石子或者是小孩子的零食。如果长期不清理的话，就会造成异响或者是食物腐烂造成发臭，到时候维修的话非常麻烦，还需要拆座椅拆地台，费时费钱又费力。我们可以提前安排这款保护罩，它是原车开模的，安装非常简单，咱们只需要撕掉背胶，然后对准位置这样粘贴就可以了。安装后不仅可以提升颜值，还可以防止异物掉入造成异响。安装非常简单，建议车友们都去搞一下，避免后期造成不必要的麻烦。